我叫于清华，今年70岁 ，I'm 70 years old。跳起舞来真的忘记年龄了，而且你看我现在只要一摁拳头都是肌肉，都肌肉女了。我叫高静文，今年47岁，任职于郑州市中原区税务局。我叫严喜娥，今年50岁，是卖家具的。我叫马改祥，今年60岁，农民。我喜欢街舞，街舞变得我阳光自信，让生命更加年轻。街舞使我变得开心快乐。